嗯，不好意思，迟到了。来这儿干嘛？快来试一下这件婚纱。这不是橱窗里的那一件吗？他指定的。呃、嗯，不用了吧，我就是经过的时候看了一眼。一眼万年。 呃，我是说，这个一眼万元，这婚纱一看就很贵，试着又不吃亏，而且她也让我帮她试礼服，咱们得抓紧时间了。她也要试啊？听她的语气，好像今天晚上你们就要成亲似的。我要不要随份子？随啊，当然要随，但是你人别来就行。麻烦帮她试一下这件衣服。 好，谢谢。女士，上面请。啊、哦，好。哎，何正月。嗯，他现在好像比你瘦一点。啊、哦。 是不是真好看、啊？先生也帅，你们两个真是太般配了。呃，不是不是，我们俩。小姐，你说的对。啊啊！不会真的要买吧？这东西我听服务员说得两万多呢，反正我也用不上。 你光温暖。我。穿婚纱的女孩子不适合说什么丧气的话。小姐，就拿刚才你推荐那个藏金色的礼服，确实更配她。好的，先生，稍等。你不会真的要买吧？黄 思念悬之于空。你会听懂。哎，真可怜，一直坐那儿发愣。刚刚还让我把陈小姐穿婚纱的照片多发点给他呢。我传给他的时候，人都快哭了。我看他也总叹气，他一定好爱陈小姐。 他看陈小雨的眼神啊，我心都要碎了、啊。不会是得什么重病了吧？别瞎说。穿过人海嗯，我换好了、啊。对了，鞋给你们，给我就行。好。何正月，你把衣服换了吧。 这些都是我们这桌的吗？对的，是跟您一起来的那位先生点的，请慢用。嗯，太夸张了吧！周总<到>。你不是说随便吃点我们就走吗？这也太浪费了。不会浪费的，你就想吃什么吃什么，剩下的我会打包。哦。 吃吧。嗯。 送你的。你送我礼物干嘛？我过生日你也送我礼物了，回礼。但是现在还没到我生日呢。哦，谢了哈，收下了。 为什么突然要送我这个？穿婚纱怎么可以没有配饰？谢谢啊。 谢谢你布置的这一切、啊，再来。你就当此刻，我们到了圣托里尼的海边。我们现在就在圣托里尼的海边。以后我们去真的。此时此刻，现在这里就是真的。 你愿意做我画中的女主角吗？我愿意。江兰，我爱你。正月，我也爱你。 真的好美啊！以后我们去那儿就住这样的房子。圣托里尼岛的时间过得真快。哦，对了，我有一件事不知道该怎么说。 有点怪怪的，什么呀？就,就是另一个你，他，他好像，嗯，也喜欢你。啊？你早就知道了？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我以为你早就发现了。那我现在该怎么办？什么怎么办？嘉来，我就是他，他就是我。 他要是不会喜欢上你，那还是我吗？也是，可可他毕竟不是你啊。 我是风雨律师事务所的一名会计。我本来想为了这份工作忍气吞声，但为了律所的荣誉和我们女性的利益，我认为我必须鼓起勇气说出来。何正玉不仅代理了张某。 还与张某事件的男主角高明有着不正当利益关系。我无意间听到他与助理的对话，他收受了高明五十万人民币，并承诺在一周之内让张小姐闭嘴。我已经向福星律师协会实名举报了他，但为了避免何振玉的打击报复，我决定在网上说出来。我希望大家帮助我监督律师协会对何振玉的调查。 张慧今天来了吗？呃，他今天没来。嗯，忙吧。好。孙德峰，你还是那个不论在哪条时间线，都要背后捅我刀子的人。真的打了？这张卡是我们律所会计统一办的。 我没开通提醒，早就不用了，所以才没有发现有人往里边打了钱。那打款人是谁？查到了吗？孟建国，高明之前的司机。这个高明，一计不成又生一计。不是，啊，这个卡连你自己都不记得了，高明的司机怎么会知道呢？还是说这件事情本来就是高明和你们会计合谋的？我也一直在想这件事，这个高明。 没理由去找一个会计好谋啊，除非他和这个会计本身就认识，而且彼此非常信任。高明和会计认识、信任，会有这么巧吗？如果说孙德峰是中间的牵线人呢？又是他。 上次吃饭的时候我就怀疑了，他为了激怒我，说了我那么多家里人的情况。知道我家里那么多信息的人，孙德芳绝对算一个。如果坐实了你受贿、吊销你律师执照这件事不说，你也不能再代理张小江的案子，他还能正大光明的把你从律师事务所开除，真是一石三鸟。这人太阴险了。是啊。 还是我太轻敌了，孙德峰那么了解我，所以才能想到这么多阴招来对付我。哎，先不纠结这些了，不用怕，兵来将挡，水来土掩。现在的关键还是孟建国，只要能攻克这个司机，所有的疑点都能迎刃而解。找过好几次了，没用。恐怕他被这个高明收买了，是很难开口的。哎。 现在只能靠四个月之后的我了，看看他能不能找到什么突破口。你放心，四个月之后的你肯定能找到线索的。陈佳兰，嗯，谢谢你。谢我什么？在这个事儿上。 你选择无条件的相信我，我是因为相信他，所以我才相信你。哎，这是什么呀？过来帮忙。你把照片洗出来了。嗯。 一场触手可及的梦因你而生穿过人海的汹涌我们像是晨话。 袜子，我的袜子，你为什么不让人批掉啊？干嘛要批掉？这多有生活气息啊！这个是属于我的圣托里全世界独此一份。也是，你说这个照片我们是放在卧室还是客厅啊？佳兰<岚>，嗯、我现在感觉。 我们在布置婚房。怎么还没联系我？那边到底查到什么没有？ 哦，因为没信号，我把我手机放到阳台了，我去看一下是谁。你继续想放在哪儿？嗯。他那边什么情况？那个照片我想好了，我知道挂在哪儿了。这都什么时候了？ 我现在急得火烧眉毛了，你们两个今天你跟他说吧，你说吧，我推测的对不对？高明背后的人就是孙德峰，他们两个人联手，一个人打钱，一个人指使张慧举报，的确如此。那也说不通啊！我跟高明从来没有私下任何的接触，连通话记录都没有啊！唯一的一次，陈佳兰还全程录音了，这不存在我受贿的证明啊！不是你跟高明见面那次，是你找孟建国那一次。 高明说：“你们都是通过孟建国联系的，而且还把你和孟建国在单元门口见面那个监控视频作为证据给提交了。怎么可能？我不可能傻到冲到人家单元门口要钱吧？”孟建国说了：“为了避嫌，你和高明从来没有见过面，具体的事宜都是通过中间人沟通的，而且这个主意啊，还是你出的。”他们倒是会倒打一耙。 孟建国那边交给我吧，我已经想到办法了。嗯，不出意外的话，过几天应该就有答案那张慧呢？她人现在在哪？我得找她恐怕很难。你可能不知道，张慧和孙德峰其实是情侣关系。啊？什么？这么说，张慧不是被钱收买的？我。 准确的说，应该是我们吧。最大的缺点就是不善于维护人际关系，情感敏感度低。孙德峰和张慧的确是情侣关系，在公司都是避着人的，所以你没察觉到是很正常的。咱们离开风雨之后，他们就公开了，并且也宣布了订婚的消息。也就是说，四个月之后的风雨，成了他们两个的夫妻店。他们一起联手把你挤出风雨是事实，宣布订婚消息也是事实。 但据达军所说，他们好像没有如期举行婚礼。虽然人都在公司，但是感情好像破裂了。孙德芳他现在的脾气变得非常古怪，经常没有缘由的乱发脾气。这一系列的变故，不知道跟我们眼下的事情有没有关系。哦，知道了。张慧那边你也找找吧，看看他人在哪儿。行，放心吧。那先这样。彩兰，嗯，我们去挂照片吧。好、啊。